为了能顺利在国外完成学业，我每每都奋力学习到凌晨。这晚我算完最后一道题，准备关灯躺下休息，就听到隔壁传来此起彼伏的阵阵异响。为了克制自己，我戴上耳机，将自己淹没在黑暗之中，用被子拼命地将自己包裹。我叫周希，刚刚过完19岁的生日，是一个在澳洲走读的学生。1年前，我的父亲因为出差意外死在了途中，而我就被顺其自然地交给了跟我爸成婚不到3年的小妈。小妈比我大10岁，但保养得姣好，就连身材都跟我不相上下。为了摆脱寂寞，她陪我在澳洲读书的第2个月，就和这个金发碧眼的尼克勾搭上了。外国的男人充满情趣又奔放，小妈跟尼克没多久就住在了一起，两人天天干柴烈火，让处在青春期的我一再的蠢蠢欲动。隔天，我顶着2只熊猫眼起了床，打开门走到客厅，就看到3人正有说有笑地聊着什么。看到我出来，几人齐刷刷地转过头。尼克和尼斯2人的脸几乎是一模一样，这眼神和微笑简直就是如出一辙。说话间，小妈朝我递来牛奶，西西，赶紧趁热吃，今天让尼斯送你去学校，你们可得好好相处。不用了，我自己能去。想到昨晚的事，我本能的拒绝。可尼斯却一副大义凛然的样子朝我道：西，就当是我为昨晚的事情道歉，反正我还得在这住上几天，就让我为你服务好吗？为了速战速决，减少和他单独相处的时间，我简单的吃了几口就出门直奔学校。尼斯紧随其后，为了不让彼此太过尴尬，我最终还是坐上了他的车。西，你们亚洲女人都像你妈和你一样漂亮吗？尤其是这傲人的身材，很难不让人流连忘返。当时我就被他的话撩拨得面红耳赤，一时间如鲠在喉，不知道要回应什么。见我沉默不语，尼斯直接上手捏了捏我的脸颊，然后随即毫无顾忌地向下，他那双手灵活地穿过我的领口，直接朝我的丰满袭来。后面传来了汽车鸣笛声，尼斯立马一脸灿笑地朝我道歉，可那收回的眼光多了一些异样。我隐约感觉这个男人对我肯定还有其他的坏心思。到了学校，我一整天就心不在焉，浑浑噩噩，满脑子都是尼斯对我动手动脚，好几次在课上我都忍不住心绪浮动。终于挺到了放学，回到家一进门就看到尼斯坐在客厅，我看了他一眼就钻回了房间。一想到接下来的几天他都要住在家里，我就感觉浑身不自在。为了保障自己的人身安全，我还特意回房间试了试房内的暗锁。于是除了吃饭的时间，我几乎都将自己关在房间了，就连晚饭也只是象征性的吃了2口。为了避免和他正面接触，即使浑身是汗，我都依然忍住不去浴室，直到外面彻底安静的时候，我才蹑手蹑脚地走了出去。可刚打开水龙头冲到一半，我忽然发现自己的睡衣没有拿，又下意识地瞟了一眼被水淋湿的脏衣篓，我无奈地叹了口气。想到浴室离小妈的房间很近，于是我鼓足勇气关闭水龙头后，拉开一条门缝，就朝小妈的房间喊道：小妈，我衣服在阳台忘拿了，帮我拿进来放洗手台上就行。话一说完，我就继续冲洗。几秒后，我听到浴室外面的门响了，可彼时洗发水的泡沫糊住了我的双眼。但心想着肯定是小妈给我送衣服了，于是我没有理会外面的动静，而是继续冲洗着自己的身躯。就在我弯腰的瞬间，身后的玻璃门被直接拉开，还未等到我反应过来，一双大手就直接朝我袭来。就在我以为自己快要被他侵犯之际，门外突然传来了小妈的声音：西西，是你在哪里吗？你怎么还没有洗好啊？我刚想要张口回应，就被尼斯朝我凑近，压低声线道：
如果不想节外生枝，最好让我看看你的聪明。”听了尼斯的话，我抿住嘴巴，咬着牙朝外回答道：“小妈，我马上就好。”很显然，尼斯对小妈也有所忌惮，满眼挑衅道：“你还真是个小可爱。”趁着他对我放松警惕，我将他直接推开，抓起洗手台的衣服，赶紧回了自己的房间。我决定暂且忍耐。于是接下来的几天里，我都是尽量对他能躲则躲，就算是无意间的眼神交汇，我都会装作没看见。可尼斯却认为我是在和他玩情感拉扯，当时我的心都要跳出来了。终于盼到了他要离开家的那天，但当天小妈突如其来的重磅消息，让我的期盼再次落空。只见他满脸娇羞地靠着尼克，朝我眼含热泪道：“西西，我准备和你尼克叔叔结婚了，之后我们就能完全定居在这，我们从此就是有依靠的人了。小妈，你是认真的吗？”我说着睁大眼睛。小妈朝我笑着，牵着尼克的手对我郑重道：“西西，你别担心，小妈不会不管你的。从此以后，这个世界上就多了一个爱你的人了。”为了不扫兴，我还是答应了小妈一起参加今晚的庆祝晚餐。可我却不知道，接下来等待我的是无止境的折磨和黑暗。当晚，小妈准备了很多国内的美食，还有2瓶上好的红酒。为了增添氛围，她还将客厅点燃了蜡烛。我满脸心思地从房间出来，尼斯不知道去了哪里。等到我们仨都坐好后，他才满身是汗地出现在客厅，看样子是在健身房里历练了一下午。我下意识将眼神躲闪，而一旁的尼斯对我依旧的热情：“西，我们马上就要成为一家人了，我可是要更加疼爱家里的小家伙了。”说话间，他举起酒杯就要跟我碰杯，我有些抵触，但还是强压着内心的疑惑朝他碰了碰。没想到举杯之间，他猛地伸手将整杯酒直接灌进我的嘴里，本就不善饮酒的我被呛得连连咳嗽。小妈见状捂着嘴连连大笑，随即她也举起了自己的酒杯朝我道：“西西，谢谢你这么爱我，这么理解我，小妈感激你。”“是啊，西一看就是懂事漂亮的孩子，在我们这儿这样的女孩子会被以最高规格的礼仪宠爱。”一旁的尼克接嘴就上，紧接着大家开始你一言我一语地聊了起来，聊到尽兴的地方总是提杯就喝。我虽然不擅长喝酒，但是心里委屈的时候也会小酌几口。只是我不知道这国外的红酒怎么惹人醉，就在我喝到第3杯的时候，头晕眼花，就连视线也逐渐模糊。于是我想着挣扎着起身，但双脚就像是抽去了骨头一般，十分瘫软，刚站起来就直接朝一旁倒去。尼斯见状，立马将我扶住：“西，你喝多了，我送你回房间。”整整一夜，几乎在房间的各个角落都有着我们的痕迹。等到我醒来的时候，天边露出了鱼肚白。第一时间，我想去找小妈，告诉小妈这2个男人的真实面目，然后带她逃离这里。于是我跌跌撞撞地准备走出房间，这时忽然听见外面有动静，我害怕被再次伤害，只好继续假装昏睡。没多久，房门被推开，我听到了一个熟悉的声音：“小妈。”我刚想睁眼，只见他身后跟着尼克和尼斯2兄弟，似乎小妈知道他们的一切。“他是死了吗？怎么一动不动？”小妈说着上前踢了踢我的胳膊：“他那赠与家产的合同还没有签字，可不能被你们玩死了。”话一说完，尼克就走到小妈的身旁：“宝贝，要不是看到钱的份上，我们还真不舍得。少来这一套，他没死我就给你先付一笔，然后你们把昨晚录的东西给我，我再给你们尾款。”小妈说着转身冲着2人笑了笑，然后他就交给你们处置，我们就此分道扬镳。几人的话无疑给了我当头一棒，原来所有的一切都是这个女人精心策划的。
什么未婚夫，什么弟弟，还有为了让我有好的前程，陪我来国外读书，统统都是假的。我趴在地上，心头一阵疼痛，内心那愤怒的火焰直接冲到我的颅顶。我强忍着自己的泪水，生怕被他们看出端倪。等到几人走后，我慢慢地从地上爬起来，看着镜子中的自己，在心底狠狠地发誓，一定要让杨雪艳这个女人付出血的代价。之后，我冷静地擦干自己的眼泪，然后换上干净的衣服。走出房门后，我还装作真的失忆的模样，对昨晚的事情只字不提，为的就是不让他们起疑心，好做最后得反击。果不其然，杨雪艳见我可能是药效伤了脑子，满脸止不住的开心，直说让我先去上学回来，有件事跟我商量。我也没多问，努力保持自己内心的平静，因为只有出了这扇门，我才能想到报复杨雪艳的办法。出门后，我没有去学校上学，而是找了一家咖啡馆，拿出父亲生前留给我的一个 U 盘。打开后，上面除了之前给杨雪艳的财产外，还有大量的股份以及不动产和马场都在我的名下。当然，最值钱的还是公司的股份，而这也是杨雪艳的目的。想到这，我立马联系了在国内的大伯。我将自己目前的情况都一五一十地做了个交代。大伯视我为亲生女儿，尤其父亲走后，他对我也是事无巨细。听到我说的事，他先是震惊，而后又十分淡定地告诉我，其实在国内他就发现杨雪艳的野心，所以早就做好了准备。听到大伯这么说，我也将自己心里的部分计划告诉了他。但是需要他配合，我将这些股份分出3份，只留一份带有负债性质的股份放在杨雪艳想要的公司上。没想到我这想法和大伯如出一致，于是商定后，我又去电子商店买了针孔摄像机。这一次我要用他伤害我的方式来对付他。安排好一切后，已经快到傍晚了。回家后，和猜想的一样，杨雪艳带着尼克、尼斯两兄弟，在我毫无防备之下，直接冲进了我的房间。见我有些受惊，杨雪艳立马细声细语道：“西西，小妈就是跟你商量件事。”“小妈，我也有事情要跟你商量。”我说着，从书包里拿出一份协议。“小妈，我想了一下，这么多年，确实你很辛苦地照顾我。如今你要有自己的幸福，我没有什么能给你的。爸爸的股份我愿意赠予你，毕竟经营公司我根本不会也不感兴趣。”听到我这么说，杨雪艳的嘴半天闭不拢，她满脸的开心，就不敢相信道：“西，你这是？”“小妈，你放心，这份协议是找专业律师写的，就是我给你的新婚惊喜。”我说着，朝他没好气地问道：“你刚才说找我有什么事？”说话间，杨雪艳满脸兴奋地看着协议，一面弯腰签着字，一面还不停地朝我笑道：“也没什么，就是想问问你这学期考完试安排去哪里旅游。”眼见着他将手里的协议签完，我便对着尼斯道：“尼斯，我也有礼物要送给你，但是要私下送。”尼斯一听到我破天荒地对他缓和，当即就将尼克和杨雪艳推了出去，随即转身朝我道：“西，你是不是？”此时我随即将手中的视频放给他看。“尼斯，我知道你和我小妈的关系，或者说我知道你、尼克和小妈的关系，在这里要是我把这些交出去，你们一定会被抓。”我说着顿了顿，“你也知道我手上的遗产，如果你可以规劝尼克和你一起帮我一个小忙，那么我小妈给你们的报酬我可以加1倍。”尼斯听了我的话，先是一怔，然后随即道：“好，我答应你，只是要先付定金。”“成交。”我说着，从书包拿出1沓美金扔了过去。尼斯见状，冲我嘴角上扬，随即我上前附到他的耳旁，将我要他和尼克做的事尽数说清。话说完，尼斯就当即表示会迅速完成。果不其然，这样的男人就是为了钱，
可惜了杨雪燕，这下要尝尝自己给自己设的陷阱了。但没想到的是，在他们即将结束的时候，尼克忽然冲着镜头对我一笑，下一秒，我的门被一脚踹开，尼斯将我直接拖了出去。我大声的呼叫，可等待我的是当头一棒。迷迷糊糊中，我看到杨雪燕也被拖了出来，紧接着我便昏了过去。等我醒来的时候，才发现自己和杨雪燕绑在了一起。在黑暗中，我听到两人的交流，他们正密谋着怎么将我们直接卖掉，而最后说出的名字居然是我最相信的大伯的。我这才明白，鹬蚌相争，渔人得利，可一切已经为时已晚。